老娘们喝多了，又是打呼噜又是哈臭气，简直要了我老命了。那就别怪我放大招了。你别笑。啊，媳妇，干嘛？你做梦啊？你做噩梦啊？啊？怎么了？做噩梦了？是不是吃了什么东西啊？需要臭豆腐啊？啊？怎么了？哎呦我的妈！